不良人破局今日公测，快去下载吧！记得是不良人破局哟。终于走到这儿了，那么多人的因果，那么沉重的代价，都为了你我。笑着老死，浊世沉沦百年，你我瑕疵满目。但好在你认，我也认。既然我们生非善类，不如就在故事的最后，一起下地狱吧，好吗？银钩失足。你好。我要走了，回中域。今日多谢几位照顾，后会有期。对了，蒋山师祖，酒该里有什么？来我面前，我才告诉你。还真是好奇啊！你赢了。你真的是李唐后裔吗？是。明明对准你的心脏，你武功这般差，居然躲开了，还真是适应不了这个身体啊！连天罡的心脏，你适应得了吗？你谁？华伦真，可惜你不是他。你们李家人活着的还有多少吗？江辰在哪儿？他中了我的术，被困在了这里。在他彻底离开前，还有最后一段路要走。路通向哪里？通向他永远到不了的地方。你们放心，待他圆满，不会送他离开。但在这之前，我也得了却些事。结了结，我便走。他中了你的术，还回得来吗？没可能了。他还是他，可他只记得他是我，永远都是。那我们还要动手吗？好久没碰见这么厉害的人，我是不想动，但我答应过他，烂摊子
我得收拾。你如果还有话说，麻烦尽快。为何要杀我？不是你，是你们李家还活着的所有人。你被困阴山，是与我李家人有关。有吗？有的吧，可那时来的人，没有一个姓李的呀。若非我生来可感五运六气，又撞巧到了那聚气的阴山极地，再加上那些拔灵石、化轮针，哪怕少了一样，我都不可能留下来。上苍既让我活着离开了阴山，便也是想要我受那些债的吧。对不起，孩子，因为这里，所以我必须杀了你。但我不能死。若还能谈，我倒是很愿意听听你的故事。若不能，就别耽误时间了。这身体好沉啊，他的时间不多了，正好你们三个都在，我们一起送送他吧。阿姐，陪我玩嘛！阿里乖，姐姐在忙着呢，你先自己玩一会儿啊。我去那边。公主来了！公主来了！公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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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为什么会回到这里？好了，婶婶。阿丽不怕，姐姐保护你。姐姐好厉害！人间整合，队友。停车！我族嫁女，当奉使送行。如今阿耶离世，诸位之中，可有人愿为代劳？我来，阴山上有位圣者，他的力量可以打开九盖的大门。你就是我了，去吧，我的歌声会为你指明方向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是我的公主。
你可以吗？你可以吗？你干什么呢？藏什么东西？拿出来！那人，怎么了？能见到你们，真好。阿离，以后这太阳神谷就交给你保管了。嗯，拿着。我一定保护好它。小烈王已死，复仇的怒火很快便会从天而降。雨林部人就交给阿爷了。你去哪儿？那人，那人！快出来！嘘。是你？你怎么过来的？有没有被人看到？消息有没有告诉大家？放心，没有人发现。雨林部的人现在肯定都离开了。熊骷髅保佑。那你来这里做什么？陪你，陪我？陪你完成你要做的事。要完成我做的事？你知道我要做的是什么吗？我知道，我还知道酒盖在哪。我是你最好的朋友，我知道你现在肯定有很多很多疑问，但是我要告诉你，我们可是一起走过很长很长的路。我知道你爱笑，你平时在雨林部板着的脸都是装的。我还知道你马上就能想起我，因为我是在萨满大会上跑在你后面的那个人。我还知道你手中骨边上的每一条凹痕。哦，对，还有那首歌，那首关于酒盖的歌。我知道，你还会再唱一次给我听的。我知道你的一切，思雨丹。你是神仙吗？你什么都知道，那你知道我现在心里想的是什么吗？我知道，跟我走。我知道，你
你现在想的是一直跑下去，给羽林部争取时间，直到跑不动为止，对吧？我追！你知道吗？我敲过你敲过的太阳神鼓，我坐过你坐过的软木躺椅，我看过你看过的羽林部古旗，还有你的鼓鞭，我也不止一次的用过。你知道吗？你走过的路，我都走过。那现在这条路走过吗？走过了。那我们就再走一次，来比一比啊！给我围住他们！你怎么样？还好吗？他们打起来了。不过这山是下不去了，已经被他们给围起来了。那我们现在去哪儿？有个山洞，帮我找一下。等我休息好。你，醒醒！山洞！没事吧？放心，外面风雪很大，没人追的，脚印我也清理过了，放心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没事。我去给你找些草药。不用。没事的，外面的人闹得凶，我得帮帮他们。外面没什么。公主，可否借我拔灵石一用？可以，但是答应我，以后听我的，别再勉强自己。这可是你最重要的东西，这样就借我了。你救了全族的人，又救了我的命都应该给你。除了我阿耶，我再也没有见过像你这样有本事的人了。从现在起，这把灵石归你了。以后带着族人走下去吧。好。
应该帮到了。明天一早，我们下山。下山？你不要命了？山下如今全是离部的人，我们下去必死无疑。你还是跟我走吧。你刚刚可是答应听我的了。好，我跟你走。天亮还早，先休息会儿吧。好，明天的事一言为定了。谢了。没事吧？没事，你先走，我帮你拦着。走。你怎么样？坚持得住吗？醒醒！划了一下，不碍事。我背你走。时间想必也够了，族人们肯定已经走远了。我的身体已经不行了，你带着我跑不远的。古边，你在用古边元气？没用了，昨天就已经没用了。如果当时听你的话，我们下山，是不是？不是的，我的身体已经到了极限，就算下山，也会被他们杀死。别难过，看，好看吧？好看，谢谢你。你走吧，你一个人能逃出去的。我想到办法了。啊！公主，你要做什么？把你藏起来，之后我去引开他们。不可能！你别动！你说过要听我的。除了这件事，都可以。思雨丹，上次我一走，就过了100年呀。这次我死也不离开你。你不会死，你会活下去的。得古边者，重重有赏。杀！将城！
快点，一狗，时间就快到，要把事情做完。再给我点时间，再给我点时间，再给我点时间。谢谢，你从一开始就知道，结局是无法改变的吧？我知道，天命难违。那你为何还来呢？为了完成我们的约定。但那只是我想让你走的借口啊。我知道。酒盖里面是怎样的？是很久很久以后漠北的样子。我看到了好多种可能，不管哪一种都没有战乱。每个人都能吃饱穿暖，和家人在一起。我们也在吗？我们也在。叶桑斯手是干净了，不用谢，伙计，好好写吧。
扫码进来，有事找你。老板，这边来羊肉。老板，这边来虎油。给我这边加点汤。行，快点，老板。来，再给倒上。你倒是悠闲的很，专理他一个人。算了，要不你跟我青年人？人嘛，我倒是有，但我醒不住，就得看你的表现了。我还咋表现？你离远，别来劲啊！我求着你了，就是说我。咋？你打我呀？你打我就是打你，你打我就是打你，你打我就是打你。老板娘，您这是在……快快吃好了，一共3笔钱。谢谢光临。打我呀！据社论有言：恨者位于愤所原始中，烁烁悬丝，结怨不舍。大帅，你心中可有恨啊？对于袁天罡，你心中可有恨？有些事比仇恨更重要。当青云被碾为一堆瓦砾时，你们又会是何模样？不被修心持证，更当挺身而出。若能换得诸位生机，我何惧一死？用你千等枷锁，我尽破之。